可以从其他头部视频网红去发现的一些点。那我们的一个公式是什么？就是把这些主播全部拆开重解，我们把他的一些优势的点拿出来，套到我们这个要去发展的一个游戏 IP 这个人物 IP 上去做，去迎合这些微当前微博最受欢迎的点去做一个新的人设。然后我们也知道这个内容的可看性，它是一个循环的，是一个轮回的过程，就是粉丝受众群体他喜欢的点他是永远不会变的，他只是这个时间喜欢这个，那个时间喜欢那个，但他总体的一个喜欢的那些点都是一样的，就没有太多的一个区别。所以说有一些火锅的内容过一段时间换一个形式出来，可能又会有另外的效果，会有更好的效果，当然要结合新的形式。好，以上就是我的一个整个小的一个介绍吧，这是大家可以知道的。好，谢谢吴总。这个是我的一个个人微信，如果说感兴趣的话可以加一下。对，有福禄男孩是我，这是头像，是我养的猫，也可以加我的微信看我的猫。谢谢大家。好，谢谢吴总。这打断了大家扫二维码啊，特别抱歉。好，吴总的演讲让我们大家受益匪浅啊，那可能需要一个稍微有一点时间来消化一下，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还请出一对美少女为我们带来一段充满活力的表演。那有请王者荣耀 GBL 竞技少女战队陈诗琴和张真两位美少女为我们带来一段热辣的舞蹈。哇，美少女啊，
那接下来将为我们带来演出的这一位，其实大家都非常的熟悉了。如果用中国电子竞技第一人这个称呼来赞誉他，也是绝对不为过的。那么我说到这一步，可能大家就知道是谁了。那么接下来有请态度科技创始人 WCG 世界冠军 Sky 李晓峰为我们带来演讲。这个世界需要更多英雄。Hello， 大家好，很高兴今天能够来到这个微博的微峰会的这个游戏分会场，尤其是看到今天这个这么多的这个观众，压力很大呀。我以前感觉电竞是一个小行业，这几年确实发展得很快，所以说给我的感触也特别的深刻。那我还是这个，虽然主持人刚刚简单介绍过，我也在继续的这个跟大家就是因为可能更多朋友不太了解我。我要简单介绍一下我的一个经历。我其实是中国可以说是最早一批开始玩电竞的这个爱好者，从1998年开始有电子竞技游戏这个星际争霸，包括魔兽争霸三什么 CS 那个年代就开始玩游戏了，然后一直玩到了2005年、2006年，然后有幸这个获得了这个 WCG 的世界冠军，然后呢后面一直打职业，打到了差不多2014年，就是开始到我开始创立这家公司的时候啊，创立态度这家公司，就2014年退役，然后来就是开始做电竞行业的这个相关的一些工作，就做这样一家硬件公司。那说句实话，今天这个我以为我过来就是颁颁奖就行了，结果这个新浪微博也是说这个能不能上来讲点东西啊，然后我就在想，那作为一个这个前世界冠军，但是现这个。怎么说呢，过气网红，包括什么以及这个三线创业公司的小 CEO 啊，那你说讲点什么呢？那考虑到就是说电竞的发展给我带来的，包括在微博上的这种加微的这种身份的认可，我觉得作为电竞行业的这个先行者还是有责任这个来跟大家讲一讲这些年电竞的一些发展和变化，以及包括游戏的发展变化，还有我的一些感悟。那我们也知道最近这个像今天这个游戏峰会能有这么多人参加一样，现在微博上的游戏像刚刚前面有很多的这个大咖，还有包括这个好朋友都这个讲过了，视频也好，游戏也好啊，这一年的发展也好，确实是我们从今年的这个 LPL 的 S7 的世界总决赛，包括我们这个王者荣耀的 KPL 的联赛，还有包括我们的这个 DOTA 的这个 TI7 的比赛，每一次这种大型电竞赛事在微博上这个开始都能有这个数以亿计的这样的互动，还有包括一些内容的一些产出，所以看得出来现在电竞是一个大行业，不光是这些大的，还有包括最近像前段时间的什么毒奶色到底什么口红，包括这两天很火的什么绝地求生的一些各种事件，是说多了，不好意思。确实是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我相信现在应该还有人在手机刷着去看这些东西，确实是现在电竞行业变得越来越火，越来越热了，大家也在越来越关注这个跟电竞跟游戏相关的所有的东西。那对于我们这个行业的这个从业人来讲，我们真的是很感谢，就是说是这样的一个风口到来，因为风口是可能说是这个趋势，是可能是这个个人力量难以阻挡的一种趋势。那我想从几个方面来说一下电竞的这个行业的我的一些深刻的感触啊。第一张照片大概是我这边这个照片是我当时2006年的时候打比赛的照片，那个时候那个时候我打比赛的奖金大概差不多，我记得拿 WCE 世界冠军是$20,000吧。然后后面这张照片呢是我们 WE 这个英雄联盟战队，然后这个也是今年夺冠的一张春季赛夺冠的一张照片吧。然后现在他们打比赛的这个奖金是我当时$20,000的数十倍，当然这只是一个其中的一个数字，如果非要拿我们这个行业内奖金差别最大数字来讲的话，那就是去年这个 TI6 的这个 WINGS 这个战队夺得的这个世界冠军大概是$10,000,000，差不多是我的500倍。所以说从这个奖金上，从现在的这个电竞行业的这个从业人数和这个爱好者上都是有一个巨大的差距，尤其随着今年王者荣耀的开始流行，整个中国的这个电竞的爱好者差不多有将近这个2亿人之多，说这是一个何其庞大的一个数字呀。那当然电竞发展到现在，除了这个社会本来的风口到来之外呢，就是也离不开就是说这个政府的相关部门
们对我们的这个电竞行业的支持。比如说在2003年时候，国家体育总局就把电竞竞技列为第99项体育项目。那在这个去年的时候，这国务院会议上也说大力提倡这个发展电子竞技，以及包括这个去年9月份的时候，教育部增补了电子竞技运动与管理这样一个专业。因为电竞行业的发展不光是只有我们这样的从业者，虽然我们大家的这个素质和水平都很高，但我们需要更多的优秀的人才加入到这个行业。其实我自己创业的这家态度科技呢，在今年的时候也开始往电竞教育这个方向去探索，希望能够做更多的事情。那同时也包括今年19大的时候，我们习大大也说过，这个人民对于美好生活的追求是我们共同奋斗的目标。那我想电竞跟游戏，我们在座诸位都更容易理解，这就是我们对于美好生活的一种追求。所以说从之前的这个用户到现在的这个社会包括政府的这个大力的支持，那我觉得作为电竞行业的一个先行者，我也想在这里呼吁一下大家，就是说作为电竞行业的众多的公众人物和一些大咖，我觉得电竞行业以及游戏行业的繁荣和发展需要我们共同努力来承担更多的责任与义务。所以今天呢也是一个颁奖的这个盛会，我也不多说，最终呢我是希望中国电竞加油，中国游戏加油，新浪微博加油，大家一起努力把这个行业做得越来越好。谢谢大家。谢谢，谢谢。那也是小心小心成他吉言啊，希望我们也希望我们这个微博游戏能够越来越好。那接下来我们还是进入一个抽奖环节，那有请这个阳光杨总替我们抽奖吧，好吗？我们还是要抽一台 Switch 吧。来来，有请，来麻烦把我们的抽奖箱拿上来。还是抽名片，来看看哪一位是我们这个杨总的幸运观众。来，我们这草书啊，这位先，这不知道先生还是小姐写的是草书，这是我真的一个字都不认识，真的一个字都看不出来，这是睡觉的时候写的吧？没有，我们再抽一个吧，再抽一个吧，好吗？真的不认识，这样的吗？我能看到公司名称写了一个游戏什么什么，之后得有4个字到5个字吧，一个就连字数都看不出来。风群文化，这是什么？来，这样啊，这个这一张能看到手机号，手机尾号是5223。这位朋友在现场吗？手机尾号是5223。啊，来来来来来，就是其实他的名字我也不太认识，字儿写的特别好，来自我介绍一下。好哈喽，我叫耿长尚，是风群文化的。这是3个字儿。哦，好好好好，来麻烦帮我们把我们的礼物送下来，来由我们的杨总亲自颁给他。好，恭喜。好，谢谢，来稍事休息，谢谢。来麻烦帮我把这个名片拿下去吧，然后可以回头大家认一认到底是什么字。好了，那接下来就要进入我们今天的重头戏了，也就是颁奖环节了。嗯，那我们首先要颁出第一个奖。我们知道啊，在这个微博2017年这个游戏这个领域的飞速发展中，是离不开各位大 V 的这个辛勤耕耘的。所以我们第一个奖也就是2017十大影响力游戏大 V 奖。那到底是谁呢？让我们看一下大屏幕。也就是我们现在展现出来的10位啊，然后那待会儿我会要有请10位，然后走到我们的台上来，先上台的麻烦直接站到台中间，好吗？非常有排面。首先 ，Miss， 来，我们直接上台中间。若帆、若风 ，Sky， 直接上台。提莫、冯提莫、陈一发，直接上台了，来，哇，非常绅士啊，女流。西歪，喜小脸，骚男，小莫，来，恭喜以上10位，我们可以稍稍站得紧凑一点，回舞台。
还微微有一点小。那我们也是，等等，也是有请新浪游戏事业部总经理杨震先生为他们进行颁奖。我站那边去吧。来，恭喜十位。肖楠、小莫、小眼，来这边，我们送过去吧，递过去好吗？把奖递过去，谢谢。好，还接来。若风。大家往这儿坐一点。来，我们稍微往这边点，来往左一步，谢谢。好 ，Miss。来，那。来，王屏幕，八姐全部发了，女流。好，那我们这样，我们杨总站在旁边跟我们大家合个影。好，紧凑一点，大家紧凑一点。我们稍微往中间站一点，谢谢。来，紧凑一点。好，看中间这边。好，来，三二一，茄子。好，谢谢杨总，来，请十位稍事留步。我们这样，我们每个人总结一句话，说一句简短的获奖感言，可以吗？一句话就可以，好吧？我们从女仆开始。非常感谢，谢谢新浪。是世界上最好的微博平台。感谢新浪，我会继续努力的。那个，感谢啊。受之有愧，因为今年没怎么发微博，我觉得回去之后要多发点微博。天王太谦虚了，这个是理所应当。非常感谢微博，以后希望大家在微博上多多关注我啊，然后我们会发很多很多的这个节目的视频，谢谢大家。感谢微博一直以来的支持，以后也会发越来越多视频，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关注，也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们一起。多多的支持新浪微博，新浪微博会越来越好。感谢新浪微博，就感觉没有新浪微博就没有我今天。谢谢新浪微博。颁奖发言环节是我最害怕的环节。然后感谢微博吧，就谢谢微博这年没怎么限我流。谢谢新浪爸爸，谢谢各位还有我的粉丝朋友们给我投票啊，感谢各位，希望英雄联盟能够一直火下去。感谢新浪微博，然后这个我每天回家疯狂刷微博。好，谢谢十位，请稍事休息，谢谢各位，来请台下稍事休息，谢谢。哇，好，接下来这个奖其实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奖。那除了各位大 V 以外，我们知道我们2017年的这个游戏领域的成绩也离不开所有的 MCN 机构的一些贡献。那他们也为我们提供了稳定的这个内容。那接下来颁的这个奖，也就是2017十大影响力游戏机构奖，他们分别是谁呢？让我们看一下大屏幕。好，那让我们看一下，他们分别是巨耀星空，来，让我们的这个机构代表上台来好吗？来，巨耀星空、赤大腿工作室、虎牙、大神电竞、大鹅文化、胖子三。敦煌文化、十大影响机构、星云互联、兔玩游戏、宙客科技，有请十个机构的代表上台领奖。那我们也将由微博族群策我下去了。微博族群策略负责人杨光以及新浪游戏事业部主编韩林为他们进行颁奖。往这边来一点。好，我们稍微往左边来一点，谢谢各位。好，就是二位颁奖嘉宾为他们颁奖。这个也有可能是。那我们从这边开始吧，好吧，从女士开始。也有可能。来，恭喜10个以上10个机构。上次都说问我来不来，我是不来嘛，并不是说没有颁奖就不好，对吧？对，
的，我们林小姐把这个奖杯递一下，谢谢。我台怎么可能凉？连瓶子都没有，太水了。来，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和我们的获奖机构一起拍一张合影，大家站得稍微集中一点。准备很多人，3、2、1，茄子，然后就邀请了他们来。好，恭喜各位，稍事休息，谢谢各位。哇，真是星光熠熠啊！那除了我们的机构以外，当然了，在我们。为我们提供微博的这些阅读量里面，我们优质的游戏节目也是不可或缺的。所以呢，接下来颁的这个奖，也就是2017十大游戏栏目视频栏目奖，我们看看是哪些栏目，让我们看一下大屏幕。那我接下来会请上我们一些栏目的作者，然后呢进行颁奖。那首先是 Miss 的排位日记，没关系，来，我们还是上台来。Miss 排位日记从我在上学的时候，起小点是大腿的主播真会玩。哦，刚才好像起小点已经上来好几趟了。靠脸吃饭的时代王徐老师来巡山，女流大周 MC。小汤的再试逼逼刀，王者荣耀泡面番，泡面番看吧。小点1.9。下一可死毒蛇的伊可的魔兽教室，真一是大腿，是大腿秀，王者荣耀君的主播666，以及油盐社的红白机 N 合一。来，我们往这边来一点好吗？来，靠近我一点，靠近我一点，再靠近我一点。没关系，黄之不吃人了，来来，再靠近我一点，然后给那边的朋友腾一个地儿。来，恭喜上十档节目，然后我们下一次请上阳光杨总以及韩林韩主编为我们的十个获奖栏目进行颁奖。好，恭喜，也希望各个这个。有些手痒了，也希望各位能在新的一年里为我们带来更多精彩的栏目。好，恭喜各位。嗯，好，这样我们因为我们看这个 Miss 姐姐穿得特别的华丽，我们站到中间去吧，好吧？嗯，可以的，来，你站到中间来说吧。你们不要跟着挪，不要跟着挪，来来来。来没关系，来，导演组要走，来，那个你们二位要不往边儿站着？没关系，靠过来吧。我觉得你长得太美了，来，这样我们紧凑一点，稍微紧凑一点，再拍一张照。来，我们再往中间站一点，来一点，来。靠中间这边，紧凑一点。来，3、2、1，茄子。看我这边，中间。来，看中间。好，这样我们让 Miss 说两句话吧，好吗？没关系，你说吧，谁穿最漂亮代表？我一个人说，然后我其实刚才想说，你们最开始给我的舞台效果图不是这样的。我就跟我团队说，我们穿低调一点啊，就穿个不要大蓬裙子。然后结果到了现场，然后我们傻眼了。然后后来我说我回去换私服吧，然后我助理告诉我，不好意思，你是穿睡裤来的北京。然后我们就彻底没有办法。这个今天非常开心能够跟这个所有的游戏的跟以及微博的大 V 能够在这里相聚。嗯，也没啥好说的，就是解释一下为什么会穿成这样。就这样吧，希望明年还有我们，然后也希望明年会更加隆重。明年我们到主舞台上去办，好不好？好。明年我们哎，小姐姐，没事吧？没事
没事，我们的荣誉还在，荣誉还在。来，好，那我们来，那我麻烦若风接一下吧，可以吗？没事，辛苦了，好，谢谢各位，上去休息。小心。好，那其实呢，在2017年还是有很多在微博上冒出了很多的新秀，然后也是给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惊喜以及非常好的优质内容。那接下来我们颁的这个奖呢，也就是2017非影响力新星奖。那它分别是哪十颗新星呢？让我们看一下这些冉冉升起的新星吧。解说，请我们的四星到我们的台上来好吗？蛋蛋解说，王者荣耀神吐槽，瓶子 ，Rita， 我苹果牛，剑仙，解说李九，周痛五号，赵小臭，宇宙逼，请宇宙逼同归于尽，来，有请各位。这好吧。来。然后呢，我们有请新浪游戏事业部主编韩林为他们进行颁奖。好，恭喜以上十位，我也相信啊，以上十位会在接下来，在明年也好，在以后的路上也好，也一定会成为这种更闪亮的星星的。恭喜。和一个影稍微往这边站一点吧，那边是不是有点挤，可以吗？好，来。来，3、2，一看镜头。好，谢谢，有请我们的颁奖嘉宾先稍事休息，那我们从这边开始吧。从我接近的这边开始，然后每人用一句话来说一下获奖感言，可以吗？来，希望新浪微博股票大涨，我是你们的股民。谢谢。谢谢他们。谢谢新浪微博给的这个机会，谢谢。谢谢新浪，谢谢我的姑奶奶们，谢谢我的平台，不懈努力。不离不弃，谢谢新浪，然后多玩游戏吧。就很感谢大家，感谢今年作为一个新人能够参与到英雄联盟，参与到 S7。当然，就今年的话，其实见证了英雄联盟真的一个蛮大一个高度，包括总决赛在鸟巢举行的，就很有幸。当然，这也离不开微博的共同的配合宣传和发广，就是所以就感谢大家，然后明年一定会更加努力的，谢谢。感谢星空微博吧，然后呢，感谢就是说邀请到这一次，能够就是说学到这个东西，然后呢见到这个级别大佬，对。然后呢，也感谢自己家的可能粉丝，然后呢可能有的到了现场这个样子，对，还蛮那个的，就是感谢大家。感谢新浪微博给我提供了一个这么好的平台，能够跟所有支持我的粉丝也好、观众也好，以及王者荣耀的玩家也好，一个交流和工作的渠道。然后再次呢，感谢一下中华文化对于我的培养，因为这是我的第一家经纪公司，也有可能是我最后一家经纪公司，所以我希望能够跟中华文化一起成长。然后最后还要感谢一下王者荣耀，让我有做解说的机会，谢谢。
他基本我该感谢他都替我感谢一遍了，就是我感谢大神电竞嘛，啊，然后我想说就是前两天确实在微博上帮一个得了癌症跟白血病的小伙伴筹了一下款，然后一天的时间筹了将近几十万的人民币，如果没有新浪微博的话这个确实是无论如何都做不到，在这里呢也是感谢新浪微博，同时要替那一位得病在治病的小伙伴感谢新浪微博。前面的客套话都说了，我也重复一下，感谢新浪微博能给我这次机会啊，给我颁发这个奖，然后我也是一个混了四年多的新兵在新浪微博，然后有机会遇到聚耀星空这么好的公司给我这机会非常感谢，然后我来这儿还有个愿望，就是能跟我的偶像合影，我想跟人皇死盖合影。我是看您比赛长大的。好，那 Sky 答应了吗？能合吗？可以，那我们下面解决好吗？然后谢谢各位，然后希望将来能有越来越好的成绩。来，稍事休息。来，谢谢各位，恭喜各位，再次恭喜。来，小心。好了，那接下来颁发的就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奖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奖项了，也就是2017游戏优质内容奖。那么这个奖的分量就非常的重了，那是哪一些内容能够拿到我们这个奖呢？让我们看一下大屏幕吧。我们看录像吧。好，他们分别是手游君、游戏仔晨晨、游趣英雄联盟小组、靠脸吃饭的徐大王、游戏圈资讯君、王者荣耀君、斗鱼时刻、DOTA 二、天辉夜宴、长歌是大腿、王者荣耀小饭堂，有请以上十位。这么马上完了，那我们就晚上见了，这个要完了，恭喜各位，我手机马上要关机了，它显示过热，一分钟后自动关机哦。那我们将有请微博游族微博那个我等会晚上会开播的，到时候带大家那个在直播间见啊。来，我们上面往左点的时候也要可以吗？往左靠一点，谢谢。不是充电宝，手机过热了，手机过热了，这里面有暖气。恭喜十位，也希望十位晚上见，晚上大概是七八点的样子哦。我发开播提醒大家，大家关注我的新浪微博冯提莫，关注直播间，到时候就可以。我们还有一个奖要抽，那还得您来替我抽。我希望您不要再抽出这种生僻字了。好，来，有请我们的李小姐把我们的抽奖箱拿上来。感觉可以了。晚上见啊，晚上见，晚上见，他又显示了，拜拜。这个应该认识，而且对对，又显示，让我赶快关闭程序。我要走了，真的。对，应该是叫手机马上自动关了。反正最后一个字是晚上见，拜拜。然后手机代号是8585，这位朋友在吗？拜拜。8585，好，请上台来。